莲心，该吃药了。为了治你的心口痛，我特意泡了药酒。不要动。莲心，苏木已经过去那么久了，他就是死了再久，也是我的儿子。他天天围着我，缠着我，怕我丢了他，弃了他。傻孩子，娘怎么舍得？怎么舍得呀？只怪我那夜晚心口痛发作，吃药睡了过去。否则，他不会跌入染池，他从不去染池边的呀。他怕呀。莲心，你走吧，你在这里，我心里更痛。快走！你为什么还不走？我不能走，我要在这里守着你。如果当初不是我一走了之，而是带着你一起离开，也许你不会。别说了，不要再提当年，我不想再想当年。
除了这染坊，我什么都没有，什么都没有了，什么都没有了。莲心，我知道你心里苦，所以苏木故去，我便来这里陪着你，守着你。我想这样也能略赎一赎我的罪。别说了，这染坊造孽呀！除非有一天它塌了、烧了，我也死了，这笔孽债也算还清了。莲心，你不要这样想，你除了这染坊，还有锦霞。锦霞，她是你自小养大的媳妇，如今无儿无女，青春守寡，你可曾想过她今后如何度日？这染坊，他能替我守着这染坊？不，将来谁又能替他守着这染坊呢？这染坊怎么办？你说该怎么办？如若让锦霞守寡一生，那岂不是太苦了？莲心呀，你既认丹青为子，不如把锦霞嫁给他。什么？她是我的媳妇，苏木的女人，我舍不得。锦霞3岁便来到这染坊，你从小将她养大，你就不怜惜她吗？这难不成你想让锦霞也似你这般孤苦度日，熬得人如枯木，心似古井吗？不，我不想，我不想这样活着太苦了。听残老夜。
怜惜，今霞青春守寡，丹青羁旅未婚，二人年貌相当，若得相配，一个织染，一个绘画，也好维系这染坊。只是可怜了我的苏木，我的儿子没有了。我要把丹青变成自己的儿子，让我的苏木在他身上活回来。嫁，让锦霞再嫁。新娘，我也想当新娘。
茜草，爹爹，茜草，爹爹，为什么丹青丹青已和锦霞婚配，你不可有非分之想。你们为什么将锦霞配与丹青？为了维系这染房。不对，丹青不是这染房的人。他孑然一身，江湖平静，化尽山川风物，如同我和爹爹采撷百草，栉风沐雨，行走天地之间。唯有我能解他明月心怀，与他两情相悦。茜草，你看这染房中丝帛尽染，如同人世间爱恨情仇转还之间。3年前，丹青病卧驿馆，花销尽计，跻身染房，方才还清债务。他已心生倦怠，笔下再没有山川风物，只有花鸟鱼虫，哪还有什么心性与你行走天地之间？你这一片痴心，于他只是枉然。如果这染房能把人心、人性变了，那就应该离开这染房，走出去，走得远远的。走出去，哪有这么容易？哪有那么难？这染房怎么办？为了这染房，他们也一定不能走啊。那人怎么办？心怎么办？为了人心，也一定要走啊！难道为了一个黑乎乎的小染房，要把活生生的人困死吗？这人生如梦，梦醒梦沉，多少爱恨，多少凡尘，欢喜忧难，一品驰骋，欢喜忧难，一品驰骋。你为何穿着苏木的衣裳？苏木，我只有苏木一个儿子，是老娘让我穿上的。他
他想让我真正成为他的儿子。他的儿子，我的儿子，我不许你变成苏木，我一定要你变成苏木。我不许你变成那个痴痴呆呆，发病时就打我、骂我、咬我的苏木。我要你变成那个憨憨厚厚，围着我叫娘，对着我哭，对着我笑的苏木。你是单亲，是疼我、爱我的单亲，是我疼我爱的单亲。你是苏木，是我生我养的苏木，是我疼我爱的苏木。我当然不是苏木，我是与你相亲相爱的单亲。婆婆，为什么偏偏把这件苏木死时的衣服给你？难不成他发现了什么？他想要试探我们？不，苏木不是我杀的，苏木不是我杀的。丹青，苏木不是我们杀的，你记得吧？你记得吧？那夜晚，夜静，人未静，相约月下逢。锦霞，丹青，我们真的就这样走了？你真的不会负了我？不会，不会打我、骂我、掐我、咬我？不会，我会一生一世疼你、爱你、守你、护你。你要信我。我信你，我信你。我这一生一世疼你、爱你、伴你、随你。就在这时，苏木醒了，他憨憨傻傻，昼夜分不清，和我们捉迷藏、作懒、游荡，闪池边，他拦我、拉我，我躲他、避他，难以脱身。染池边，他拦你、拉你，面露惊恐，我拦你、护你，难以脱身。他追来绕去，绕去追来，他梦半梦半醒，懵懵懂懂，一脚踩空。跌入
染池中。我拉他，拽他，拉他，拽他，他拉我，扯我，拉我，扯我，险些将我拉入染池中。他险些将你拉入染池中，我拉你，拽你，拉你，拽你，看到他的脸，他的脸，那张脸灰蒙蒙、惨惨痛痛，那双眼阴森森、清清晃晃。一霎时这染坊如地深渊，惊恐好似锁铃无常，魂牵他好似做的噩梦，他好似画不尽的痕迹。我要破寒冰，不想坠入黑洞无底深渊了一生。心头紧，把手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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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念间，无底深渊，索命无常。我惊恐，我魂惊。心头紧，把手松，把手松。我不想让他死了，我只是害怕这辈子就这样活着。我松了手。不，季夏，不是你先松了手，是他。对，是他先松了手。对，是他先松了手。啊？是他先松了手。是他先松了手。是他
先松了手。是他先松了手，是他先松了手，真的是他先松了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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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季夏，是他先松了手，季夏，是他先松了手，是他先松了手吗？季夏，是他先松了手吗？季夏，生死对错，不过一念之间。人生苦短，你我既已相伴终生，便当相惜相守。风霜雨雪，自有我来承担。丹青，我这一生最不后悔的，就是与你相依相恋。我只是恨我那一刻为何对苏母如此薄情。季夏，从今往后，我们好好侍奉老母，祭拜苏母，以求心安。可是，我还是心中不安。你身上有苏木的味道，这味道还是会让我想起他的脸、他的眼、他的死。不再有鬼魂相破烂。
莲心，你不要太过操劳了。想当年，我正在染池边染布，一阵腹痛难耐，生下孩子。我最喜欢苏木染料的颜色，便给这孩子起名苏木了。我要用这苏木水染出的衣料，给丹青做衣裳，让她天天穿在身上，我天天看着她。我的苏木，丹青已经是你的儿子。不，我已把所有的染池里都加了苏木的染料。我要把所有的布都染成苏木的颜色，用这些苏木水染出的布给他做衣裳，让他举手投足、气息言语、上上下下、里里外外皆似苏木。莲心，你何必如此呢？快把药喝了。我不喝，苦酒我喝的太多了。喝了它，你的心口痛才会好啊。莲心呀，你可以跟我赌气，可不能跟你的小孙孙赌气呀。小孙孙，锦霞要当娘了，锦霞要当娘了，我要当娘了，我也想当娘，我也当过娘。现在锦霞要当娘了，这是真的？当然是真的。不会弄错吧？一定弄错了。我行医一生，岂会弄错？茜草熬的就是给锦霞的安胎药啊。好，才成婚1月，便有孕了。与苏木成婚3载，都未见动静。如今与丹青成婚1月，丹青已经是你的儿子，你就应当视若己出，盼着小夫妻情投意合，养儿育女，一家人尽享天伦才是啊。你说这个孩子会不会是苏木转世来找我了？是的，一定是的。我去给锦霞送安胎药，我要照顾她，好好的把这个孩子生下来。好啊，你能这样想就对了。我好想再听到孩子的啼声，我好想快听到孩子的啼声，我可不想听到孩子的啼声。我可不想听到孩子的啼声。茜草，爹爹，我的心您不
你的心，我明白。当年我行医染房中，怜心丈夫身染病，性情暴躁，对他拳脚相加，破口骂。他心似霜冷，残花凋零。我惜他，怜他，我心儿动，欢去痛，情如幻如影，温情舍不得，放不下，月下梦，相约走，相约走。不料想，惊醒了三更梦。她丈夫染赤鬓，发现了你们跌入染池中。一念间无地深渊，索命无常。我惊恐，我魂惊，离不了你噩梦，黄金的寒冰，心头紧，把手松，把手松，把手。没想到苏木梦中醒，把这一幕看得分明。他受惊吓，变得懵懂，从此缠着怜心，害怕背弃，害怕染池。一瞬间，染房成了坟冢。我走天涯，抱恨终生，从此心锁牢笼。爹爹，没想到您和怜心姑母就是这样的缘分。可是爹爹，你们并非有意加害苏木之父，他已故去这么多年，你们为何不破镜重圆？你不懂啊，破镜能圆，人心难成。天地间最大是人命，人命啊！若非苏木遭不幸，我断断不会再回到这染房中。女儿啊，舍了这段情，万不要再蹈覆辙。爹爹的心思，女儿懂了。虽说我恋丹青一往情深，仔细想来，不过是一厢情愿。但愿他与锦霞意浓情真，
也不枉我爱慕他一场。从今后，只把他心底珍存。爹爹也要放下心锁，既然你已经为姑母尽心尽力，如今她阖家团圆，心绪安稳，我们也该离开这染坊，信步天地间，行医问斩了。好，好啊，莲心。季霞，你已身怀有孕，切不可这样操劳。不，丹青，你让我把它染了。好了，你看，这衣架上全是老娘给我做的衣裳，件件都是苏木水染过的，你哪里染得过来吗？可是，我想把它们都染了，染得没有一点苏木的颜色，没有一丝苏木的气息。季霞，你若要染，便把这块素绢染了吧。我要亲手给我们的女儿画花样，做嫁衣，把她打扮得跟你一模一样。不，我要给我们的儿子做衣裳，把他打扮得跟你一模一样。你怎么知道会生儿子？那你怎么知道会生女儿？那就生一对儿。哎，你说我们给孩子染个什么颜色的布？你叫锦霞，当然染得不如锦似霞。好啊，我来配色，我来染布。为什么这布染出的竟然还是苏木的颜色？我已经配好颜色了呀。难道说是老娘？他发现了我们。他这是在诅咒我。不，我不能让我的孩子受连累。不，应该不会的。丹青，你说那天晚上到底是谁先松了手？月夜之下，怎能看得那么清楚？也就是说，
不一定是苏木先松了手。不，是他先松了手，是他先。苏木，他小的时候，婆婆就对他说，染池里有鬼。若不是那夜与我们追逐，失足跌落，他是绝不会到染池边的。他怎会先松了手？他应该抓着我的手不放啊！对吧，丹青？丹青，帮帮我！你再想一想，你再想一想！季夏，你身怀有孕，不要胡思乱想。不，我要弄清楚，我要想明白。好比你是苏木。什么？在这染池挣扎，我来拉你！你是让我到这池中重现当时情形？求你了，丹青！季夏，不要再想了，不要再想了！求你了，季夏，再想下去你会疯了的！我求你了，不要再想了，我求不要你了，再想了，我求不要再想了！是他二人合谋，将苏木推入池中。我们从未想让他死啊！我总觉得我有罪，害怕我梦里对苏木说，我没有害他。我可怜他胆小，嫌弃他呆傻，可我从来就没想过要害他。我要清清白白的生儿育女，与你相伴到老。丹青，帮帮我，我该如何解脱？难道我不要解脱吗？我不会让你们解脱，绝不会让你们解脱。难道你能重回那夜晚，将苏木救起吗？救起他，回到从前。不，我要解脱，我要解脱。不，我不会让你解脱，绝不会让你们解脱。我要让你们永远活在这冰冷的染池里，永远逃不脱，跑不掉。那就忘了吧。就算是你先松手，又能怎样呢？我们从未想过要害他性命，我们只想逃走，哪想到他……你们是勾魂魍魉，索命无常。朋友们，你们还我的苏木，还我的苏木！连心，舅父，婆
样了？他不中用了，不中用了，怕是从此如同泥胎了。如同泥胎。百花凋，春要落，秋风一好色苦，时光转换中因为春。姑母，您的手能动了，我去告诉爹爹。姑母，您竟然已经能站起来了，太好了！你们都以为我不中用了，就这样等死了？不，我偏不，我早就醒了，要活着，活着，为我的苏木报仇。报仇？对，报仇。他们杀死了我的儿子，我要向他们索命。不，不，丹青和锦霞不是这样的人，他们不会杀害苏木的。我亲耳听见他们亲口所言。我不信，您一定弄错了。丹青和锦霞一定是像您和爹爹当年那样，相怜相惜，生出情谊，想要逃走。胡说！他们跟我不一样，他们杀死了我的儿子。我不信。那就让你眼见为实。这你是怕知道真相？眼见为实。
清，你看那边晃来晃去的是什么？没什么呀。你仔细看，好像你是什么人？俊祥、丹青，你们为了私情得逞，竟然狠心将我推入池中。你们可知那池中的水有多冷？那染料有多难闻？你们怎么忍心见死不救？我不要待在这池里，我不要！苏木，我来拉你，你不要松手，苏木，你失足夺池而死，怪我们见死未救，罪责非轻。我们从未想过要加害于你呀。我们夫妻愿尽心尽力侍奉老母，洗刷罪孽。你若实在恨意难消，那就惩罚我一人，放过季霞，放过我们的孩子吧。苏木，我知道这染池的水太冷，这染料难闻，这染坊太吵太暗。我也和你一样，想离开这染池，想逃出这染坊，想与丹青相亲相爱，堂堂正正，火亮亮的做一对恩爱夫妻，就差一步，我们就走出这染坊，见着光亮了。可是你多痴而死，你死了，这染池的水更冷了，这染料更浓了，我更怕了。我怕你缠着我，怕你怨我恨我，怕你不肯放过我，怕你来找我。可是你还是来了。我忽然就不太怕了，不如我们做个了断。你是夺池而死，那夜晚，我们刚要踏出这染坊的大门，你追了出来。
真是这样，那既然如此，我们做个了断，你们走吧。走？你不恨我们吗？我恨过你们，我更恨过这染房，恨过我自己没有办法走出这染房。你们走吧。我们就这样走了，老娘谁来照顾？染房谁来维系？你的亡魂谁来超度？那人怎么办？心怎么办？为了人心，也一定要走啊！难道为了一个黑乎乎的小染房，要把活生生的人困死吗？快走吧！茜草，你为何假扮苏木？姑母说是你们杀死苏木，我不相信，就假扮成苏木前来试探。婆婆所言，难道她已经醒了？是。我最了解婆婆，这些年我从未见她笑过。我怕她，苏某怕她，她心中有太多的怨和恨。那我们去向她请罪，我们去向她请罪，不放过，绝不放过！我要让老天罚他们！我一直在等这一天。方才你也听到了，苏木是不慎落水，他们只是见死未救，并不曾推他下水。可是他们杀死了我的儿子，我绝不放过他们。放过吧。你可曾记得，当年也是这样的月夜，你我月夜悄悄逃跑，被苏木的父亲发现，他拉我、扯我、打我、骂我，你拉我、拽我、扶我、护我，他失足跌落在染池中，他在池中挣扎，我伸出手去救他，他抓住了我的手，我好害怕，怕从此再也逃不脱，走不了，要困在死在这染房里。一刹那，我松了手，只见他慢慢地沉入了染池之下。哪想到苏木醒来，把这一切看在眼里。是我害了苏木，是我害了苏木。莲心，不，是他们害死了我的苏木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他们。那你们为什么还不走？走出去哪有那么容易？哪有那么难？难道比你们在染坊里恨着活下去还
南方忙冬岁，不知我到底是谁？不知来处是何处？不知该往何处归？身世如萍，心感愧。因病寄身，染房内。幸遇锦霞，心宽慰。从此心中有所归。数载飘零，不知所出，不知所在，不知所往。旅途中捡襁褓，取名茜草。天生我材，不知所出，不知所在，不知所往。襁褓中被爹爹捡来，取名茜草。从此，妇女行走湖山之中，天地之间便是来处，情意相伴便是往处。走走走，才知所出所在所往。走走走，走得远远的。我要带着孩子走，我往那天地间走。我往哪里走？跟我走吧。你们先走吧。火莲，我们可以一起走。老娘，我们确实做错了事，我们对不起您，对不起苏木。可是苏木不是我们害死的，您就放过我们吧。我不放过，我谁都不放过。你们是鬼！苏木，娘给你报仇，烧死这个鬼，烧死所有的鬼。我们可以一起死，一起死，洗清这冤孽。你在地上撒了油，我等得太久了。不，老娘，我们不想死，我们不该死啊！开门，开门！我绝对不会放过你们。姑母，您跟锦霞一样受苦受伤，一样有情有爱，为何不能体谅她的心意，放过他们，放过他们的孩子？他们杀死了我的儿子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他们。姑母，您知道，是你杀了苏木的心，否则你也不会夜夜心痛病发作。您不是无法放过他们，而是无法放过自己。不！
不想走了，我也走不了了。我的心被这染痴泡透、染透了，我哪儿也去不了了。婆婆。这